贱人想跟我抢东西，你是活得太久了吧？你们疯了！你们怎么能打人啊？打了又如何？这就是跟老娘抢东西的代价，让你以后还敢得罪老娘！你们太过分了！哥哥是你们蛮不讲理欺负我，他才会帮我说话的。你们就算有钱，也不能光天化日之下打人啊！我要报警，让你们接受惩罚！过分！老娘有钱，像你们这种低贱的蝼蚁，我只要给点钱就能买你们的贱命！狗东西，你最好给老娘闭嘴！要是再敢多管闲事，小心我撕烂你的嘴！是谁敢在这里闹事啊？哟，李经理，你这个时间怎么在这儿？原来是秦小姐。哎，刚刚苏总说大小姐提前回国来商场了，让我赶紧过来看看。这人怎么会那么眼熟？呀，那丫头来商场了，那待会儿我们一起去接大小姐。不过现在我要先收拾一下这个贱人。秦小姐，还是先接大小姐要紧。不行，这贱人想跟我抢送给大小姐的礼物，说没有礼物，我怎么去见我未来的官女儿？什么？你算是什么东西？竟敢跟我们四海集团的大小姐抢东西？你们认识四海集团的总裁苏德海？当然。你知不知道我身边这位是谁？她就是四海集团总裁苏德海的未婚妻。什么？就是我未来的后妈？怎么，现在知道我的身份怕了吧？我告诉你，我马上就要嫁进荣城第一家族了。要是因为你毁了我的礼物，害我不能嫁进豪门，我跟你没完！就凭你，你以为你这样的道德品格真能嫁进苏家？我绝对不会让爸爸娶你的！好，今天的会议就到这里，有什么问题随时再跟我汇报。喂，冯总。妈，怎么还想搬救兵啊？我偏偏不给你！怎么回事？彤彤怎么不说话？难道是彤彤出事了？混蛋！你赔我手机！死丫头，你想让我赔你手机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我是谁？你就那么好奇我是谁？那你听好了，我就是苏德海的亲生女儿苏童。什么？什么？你是苏德海的亲生女儿？没错。姐，难道她真的是大小姐？贱人，你还真是个蠢货！你穿的和乞丐一样，还说自己是千金大小姐，我看你是丐帮帮主吧？他肯定是在撒谎。这样，我要黄，我自己给他醒醒脑子如何？哎呀，算了，现在咱俩这么甜，待会儿他要是尝到你的甜头，那不是更加糟糕？我看不如把他狠狠地打一顿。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，竟然给我爸爸戴绿帽子！我一定会告诉他真相，不会让他娶你进去。不治死我！不但冒充四海集团的千金，你还敢诅咒我？叶然，你去拿点辣椒水过来，我要让这贱人以后再也说不出来话。怎么想跑啊？刚刚不是嘴挺硬的吗？刚刚你那嚣张的劲儿呢？放开我！你们要是敢动我，我保证你们一定会后悔的。后悔？我倒是要看看，待会儿你的嘴还会不会这么硬。不是辣椒水，是开水，怎么样？这滋味如何？
你居然敢打我！你这只手，我看你真想要。不行，我要做实验，我的手不能受伤。做实验？哈哈，那我就废了你这只手，让你这辈子彻底沦为废人。我不要！秦小姐，我看算了吧，这到底是在商场，若是被人看到，影响不好。怎么，你想维护这个贱人？难道你是想得罪我？她可是未来的总裁夫人，我可得罪不起。夫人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看你们肯定也打累了，不如换个办法折磨。也是，叶然，你去把这个贱人的衣服给我扒了。好。等等，他脖子里的项链怎么和我老公的一样？难道你真是大小姐？什么？姐，你说她是大小姐？那老东西身上有条项链，就和这个一样。姐，你看清楚，真的是一样吗？我也只是在照片上扫了一眼，不过那项链是老东西的前妻留下的，听说送给了大小姐。不过肯定是我认错了吧？大小姐怎么可能这么寒酸？把项链给我，只要你们给我，我可以不追究你们之前做的事。不追究？刚刚你不是很想跟我抢东西？既然这是你想要的东西，那我现在偏偏就要毁了它！不行，那是我妈妈的遗物，是她留给我的唯一一张照片，求求你不要扔，不要扔！好啊，我可以不扔这个垃圾，不过我要你跪下来给我磕头，我就考虑考虑还给你。司机，到底还有多久才到商场？苏总，前面有些堵车，我已经在加快速度赶过去了。赶紧开快点儿！你说什么？你要我给你下跪？没错，我只给你3秒钟时间，给我跪下。你让我下跪？你确定你承受得起？怎么，你还敢威胁我？我看你是不想要项链了。好，我下跪。不好，我身体一直都不太好，前段时间才刚出院，难道我就要死在这里了？哟，不行啊，难不成要死吗？你该不会是装的吧？我真的很不舒服，求求你们，能不能把项链先还给我？不行，你还没让我满意呢，我要你继续磕头。我说了，我就是四海集团的千金，你现在逼着我给你磕头，就不怕等我爸爸来了，我会让你付出代价？代价？你以为我怕那个老东西？实话告诉你，那老东西也活不了多久了。等结婚后，我们就是名正言顺的夫妻。等他死了，他的一切都是我的。更何况他那么爱我，你觉得他会信你的话吗？所以你嫁给他只是为了钱？我怎么一不小心把秘密说出来了啊？你们应该不会要把我的秘密说出去吧？我可不敢搅和老板的家事，不敢，我刚刚什么都没听到。他们不会说，你可不一定。所以，我是留不得你。苏头，你今天可真是丢人现眼。那边好像是如烟，看样子好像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，我们过去看看。苏总，这边现在在维修，我们得从另外一边过去，需要一些时间。秦如烟，我爸爸肯定在来的路上，等他发现你的真面目，我保证你一定会后悔今天对我做的事。乡巴佬，你讨厌的你爸，把那种泥腿子跟我捆绑在一起，还敢威胁我，我现在就要打烂你的嘴！如烟姐，你没事吧？幸好我的鼻子没事，贱人，我这鼻子是特意花钱做的，要是害我毁容，当我结婚，我让你好看。结婚？我说了，只要我不同意，你这场婚宴就办不成。死丫头，你还敢诅咒我？叶然，把他给我按住，我要毁了他这张脸。走了。
你们在干嘛？老公，你来了。你们姐姐俩在这里做什么？刚刚你不是说来买东西？老公，你总算是来了，你再不来我快被欺负死了。刚刚那个贱人跟我抢东西。谁这么大胆，敢欺负我未婚妻？就是他呀。我心里怎么这么不舒服？他这是怎么了？姐夫，刚刚这死丫头辱骂我们，我们就小小的教训了她。好了，别管了。刚刚彤彤的电话一直不通，我们还是先去找她要紧。什么？那我们赶紧去吧。赶紧把这个女人给我处理好，否则我饶不了你。我怎么好像听到了彤彤的声音？爸爸，哎，德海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我好像听到了彤彤在叫我。你肯定是听错了吧？我看你就是太想念彤彤了，所以都幻听了。现在彤彤联系不上，她的情况更加急，我们还是赶紧去找她吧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喂，是120吗？这里有人受伤了，你们快来呀！小姐，你醒了，幸好你没事了。医生说你的情况很危险，还需要住院好好的休养休养。这是你的手机，你昏迷的时候我让人把你手机修好了，你醒过来了就赶紧给家里人打电话，家里肯定担心死你了。谢谢你救了我，你放心，回头我会安排人好好报答你的。怎么回事？彤彤现在还没回来吗？德海，彤彤是不是根本就不喜欢我？不会，彤彤一直都很懂事，不然也不会刚回国就专门去买礼物送给你的，没事的。真的吗？我看没准儿他就是表面一套背地里一套，故意想给我姐姐下马威呢。我姐温柔贤淑以后嫁进来，没准还要被他刁难呢。小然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德海，这么晚了，彤彤还没回来，我看你要不然打电话问问彤彤到底在哪儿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这苏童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竟然一直不接电话。别急，德海，你再打一个试试，或许是彤彤刚回国，信号不好没听到。接了。接了。爸爸，彤彤，现在都已经很晚了，你怎么还没回来？你现在是在哪里啊？爸爸，我……行了，你是不是背着我想给你请阿姨难堪，所以故意不回家的？我没有，爸爸，我……病人，时间到了，应该给你换药了。好痛！苏童，你怎么了？我刚刚怎么听到护士的声音？你是不是出事了？我没事。爸爸，如果你是想让我回去见你的女朋友，那我现在告诉你，我不同意这门婚事。啊？他不同意？他凭什么不同意啊？我怎么会知道？好了，你别说话，让德海问问情况。德海，您赶紧问问彤彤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彤彤，我之前跟你说过的，如烟性格温柔，为人很善良，而且我们认识这1年多来，她一直都很认真的照顾我。之前你明明同意见面，怎么突然间反悔了？如果现在告诉爸爸秦若烟的真面目，他肯定不会相信。爸，我不同意你跟他结婚的原因，我暂时还不能告诉你。这丫头竟然挂我的电话！刚刚这声音怎么那么熟悉？好像是在哪里听过。早上我和彤彤明明说的好好的，她怎么会突然间反悔了？难道
这里边有什么误会？亲爱的，我知道我出身普通，学历也普通，根本就配不上你。可我之前就发过誓，这辈子非你不嫁。如果彤彤对我有什么意见，我一定会改。但是你不能不要我，不然我活着也没什么意思了。好，我当然相信你，如烟。我知道你温柔善良，不过彤彤母亲去世早，我一直担心她受委屈，所以一直都很娇宠她。我估计她是误会了什么，之后我再好好跟她解释解释，彤彤肯定会同意的。好，你别跟他急，今天时间已经很晚了，我先送小人回去了，你也早点休息。好。大小姐，这是您要求我查的资料。没想到这个秦如烟这些年竟然这样丧心病狂，干了这么多恶心的事情，还真是猖狂。大小姐，你打算如何处理这个女人？我要让他们万劫不复。您说的是这个意思？我现在就去安排。不，这样岂不是太便宜他们？而且那个女人很会花言巧语，若是处理不好，爸爸肯定会责怪我的。这次我也要借机会让爸爸认清楚这个女人的真面目。那大小姐，您接下来有什么计划？我可以去安排。不急，你很快就会知道了。齐如烟，你这个贱人！老女，都是你害了我，你不得好死！是谁？来我家做什么？你不需要知道我到底是谁。但我知道你是秦如烟的前男友周正。你调查我，你想做什么？当初你和秦如烟是在相亲网上认识的，秦如烟告诉你她出身不错，而当时你是一家科技公司的负责人，年入1000万。她哄骗你买车买房，之后她还泄露了你公司所有的核心数据，导致你的公司破产，让你背负巨额债务，逼得你跳楼自杀，落得终身残疾。你对他应该恨之入骨。是，我恨不得将这个婊子挫骨扬灰。这里面是1000万现金，只要你帮我揭穿秦如烟的真面目，这些钱都是你的。我还会给你安排医生替你治疗腿，让你重新站起来。你说真的？没错，想好的话，明天直接来四海大酒店找我。秦如烟，我要你死！求求你，医生，求你救救我妈妈！陆先生，你先起来，不是我们不救啊，而是你妈妈当年车祸后没有及时治疗，现在器官衰竭，必须要100万做手术，你还是赶紧去凑钱给你母亲治病吧。100万，我去哪里凑这笔钱？妈，我应该怎么办才好啊？你是陆然？你是谁？陆然，秦如烟的前男友。当年你和秦如烟谈婚论嫁，秦如烟临时加了38万彩礼，为了娶她，你去银行贷款，结果结婚当天秦如烟就消失跑路，还将你删除拉黑。是。而你父亲因此心脏病发去世，你母亲为了帮你还那几十万的贷款，去打工的路上意外车祸，难道你不恨吗？恨，我为什么不恨？就是因为这个贱人，我的人生全都被毁了。很好，
陆然，我要你出面揭穿秦如烟的真面目，之后这1000万就是你的，你可以给你妈妈治病，剩下的钱足够你过上好日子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当然是真。这是钱，这是真的钱。好，我信你，你想让我做什么，我都帮你。好，那明天直接来四海大酒店找我。1000万，1000万吧，我就算是有钱，给你治病了。为了给他母亲治病，他每天到处打工凑钱。若不是秦如烟，他们全家也不会这样惨。大小姐，还有最后一个受害者，不过他的情况有些特殊，他目前还在看守所里面。秦如烟，他随随便便做的孽，就能毁掉别人的一生。我们先去看守所看看。狗东西，让你个猛哥洗脚，你竟然还不洗！看我不打死你，打死你！你们在干什么？你是秦如烟的前男友陈坤。你是谁？你不需要知道我的身份。陈坤，当初你也是通过相亲认识了秦如烟，订婚前你满足秦如烟的要求，凑够58万彩礼钱，买的婚房也写的秦如烟的名字。而在你们订婚当晚，秦如烟却污蔑你强迫她，将你送进看守所，而她却捞走了你的房子和钱。你想从这里出去吗？你能让我出去？没错，陈坤，只要你能帮我拆穿秦如烟的真面目，这些钱就都是你的，而且我还可以保证能给你翻案，给你安排工作，让你安稳过下半辈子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嗯。这些钱，就算你不给我，我也会帮你。好，明天记得来四海大酒店找我。果然，和秦如烟这种女人在一起，就都没有好下场。幸好，大小姐，你发现了秦如烟的真面目。好了，你安排人去帮她翻案，尽早让她彻底脱罪。是，大小姐。你现在在哪里？之前你在电话里不是还祝福我和你秦阿姨，怎么会突然变卦？彤彤，若是你和秦阿姨有什么误会，直接告诉我，我们见面好好的解释清楚。好，爸爸，我可以看在你的面子再给她一次机会。明天你带她来四海大酒店，我们见面好好的认识认识。秦如烟，明天你就好好的看看我亲自给你准备的大礼。奇怪，彤彤怎么一直都不回复我消息啊？我就说了，肯定是这死丫头故意针对我姐。来消息了，姐夫，这次肯定是大小姐发来的吧？你赶紧看看是发了什么。若言，彤彤从小母亲就去世早，我也怕她受委屈，所以吃穿用度都一直给她最好的。她性子难免骄纵了点，但人不坏。要是彤彤说了什么，你千万不要介意啊。德海，你放心吧，彤彤她就是个小孩子，我怎么会跟她计较呢？好，爸爸，我可以看在你的面子再给她一次机会。明天你带她来四海大酒店，我们见面好好的认识认识。彤彤，真是答应见我了，太好了，德海，我就知道一定是你在彤彤面前一直帮我说好话，所以才让她接受我见我，对吧？好好好，这就对了，姐夫，你放心吧，以后等我姐嫁给你，给你多生几个儿子，我也一定会帮你好好的照顾好他们。你们客气什么？以后我们可是一家人。如烟，回头你好好的准备准备，明天我们一起去见彤彤。放心，明天我肯定好好的表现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好了，待会儿我还要去处理一下文件，你先早点休息。烦死了！想到这死老头刚刚抱着我就觉得好恶心。好了好了，你再忍忍，我们能不能飞黄腾达就看这次了。
这次对这个老东西，你有把握吗？那是自然，对付他，我还不是信手拈来。小骚货，还是你有本事啊！即便是江城首富又如何？还不是被你调教的服服帖帖的？当然，你也不看看我到底是谁。只要我勾勾手指，那些男人就会拜倒在我的面前。等我和他结婚，到时候再想办法弄死他。到时候，我就是真正的江城首富。好啊，那我们这次啊，可得抓住机会啊，别到嘴的鸭子就飞了。今天乖乖的在家等我的消息，再过不久，我们就可以光明正大的享受这一切荣华富贵。怎么了？准备好去见彤彤了吗？你就放心吧，我肯定会让彤彤满意的。好，开车吧，去四海大酒店。好的。大小姐，先生和秦小姐已经出发去酒店了。大小姐，人已经带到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很好，你们终于来了。从苏家到四海大酒店只需要半个小时，算算时间，他们应该马上就要到。爸爸，今天我就要让你清楚地看到秦如烟的真面目。如烟，彤彤现在已经在里面了，待会儿不管彤彤说什么，你都顺着她，不然这丫头要是闹起来，就不会让我们结婚了。是，我知道了，你已经交代过我无数次了，你就放心吧，不管他如何刁难我，我都不会让你丢脸。我当然是相信你的。走，我们进去吧。爸，好久不见。秦阿姨，幸会了。怎么会是你？怎么会？如烟，你怎么了？德海，我们是不是走错地方了？不会走错，彤彤一直喜欢这家店的招牌菜，这个包厢也是她的御用包厢，不可能会错的。如烟，你的脸色怎么那么难看啊？不会是生病了吧？我秦如烟，你应该没想到吧？这辈子你会在这里遇见我吧？如烟，你认识他们？德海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会认识他们？我之前根本没见过他们。苏先生，我们今天来就是想要告诉你秦如烟的真面目。没错，秦如烟，刚刚你说你不认识我，怎么？你是担心苏总知道你过去做的好事吗？你胡说！我根本不认识你们。德海，我们还是赶紧走，不要跟这些下等人废话。苏总，5年前我跟秦如烟谈恋爱的时候，我跟你一样，事业有成，意气风发，还不是一个坐在轮椅上的废物。你的腿……苏总，难道你就不好奇为什么我会变成一个穷困潦倒的废物吗？德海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。你们不认识，那为什么他们会知道你的名字？你到底是谁？我叫周正，是秦如烟5年前的男友。你刚刚说你的腿是秦如烟害的？是，我和秦如烟是在相亲网上认识的。那时候我手里还有一家科技公司，创业10年，我也积攒了1000万家底。这个女人，她一直说自己是白富美，是认真考虑和我结婚，所以骗我给她买车买房。我花费了所有的钱，
我没想到，他竟然还偷走了我的设计方案，卖给了对家，导致我公司破产，背负了巨额的债务。我受不了这样的背叛，所以跳楼成为残疾。他说的都是真的。我说了，我根本不认识他。说吧，到底是谁让你们来这里编排故事来污蔑我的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未来的首富夫人。你们要是再敢胡乱污蔑我，你们信不信我立刻就报警，让你们付出代价？污蔑？秦如烟，我这里有你对我海誓山盟、真情告白的视频，难道这些还能作假？不就是视频？这就是你为了污蔑我，所以提前用 AI 做的视频。他的视频是假的，你说他是在说谎，那我呢？你也是秦如烟的前男友？对，没错，我曾经是他的前男友、未婚夫，现在我是一个劳改犯。听到我是劳改犯，怎么把你们吓住了？但你们觉得我是因为什么才能进去？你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苏总，我叫陈坤。当初秦如烟和我谈婚论嫁的时候，她从18万8的彩礼临时加到了38万8，所以为了娶她，我就借了高利贷。结果结婚当天，秦如烟就跑了，她把我所有的信息都拉黑删除。我欠了几十万高利贷，为了还钱，我卖了房子车子。我爸妈为了帮我还这笔钱，起早贪黑的去工作。我爸车祸死，我妈重伤，成了一个植物人。秦如烟，你就是个畜生，你就应该下地狱，你应该去死！秦如烟，他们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苏德海，难道你真的相信他们的鬼话吗？你们是故意来这里找我麻烦的吗？我不管你们为什么会来这里，但是就算是你们要指控我，那也需要证据。你们休想拿着这些话就来污蔑我。秦如烟，你还真是不要脸！当初我怎么会喜欢你这样的女人？你说没有证据是吧？那这个证据够了。秦如烟，你真的结过婚？德海，你信我，我真的没有嫁过人。是，你是没有嫁过，那是因为我们才刚订婚，你就亲手把我送进监狱。你胡说！德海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平日里胆子那么小，连蚂蚁都不敢踩死，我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啊？你还想说什么？继续。德海，你怕什么？如果不是你做的，我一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我叫陈坤，1年前我不小心撞伤了秦如烟，她说自己是外地来的，不想麻烦家里人，所以我照顾了她大半个月。之后她跟我表白，我们就在一起了。我很爱她，我以为她会是我一辈子的爱人，所以她说没有安全感。我把自己名下的房子、车子全都写了她的名字，也把所有的钱都给了她。订婚当晚，我和她在婚房里喝了酒，差点发生关系。秦如烟却报治安队，说我是在强迫她。你闭嘴！我闭嘴？难道我说的这些不是真的？你把自己塑造成我强迫你跟我回家发生关系，将我送进监狱，彻彻底底的毁了我一辈子，难道不是你做的？秦如烟，真是你做的？德海，我……秦如烟，没想到你竟然是这样的人。是德海，我承认，他们之前的确都是我的前男友。怎么，你现在舍得承认了？所以他们刚刚没有骗我，你这个毒妇！德海，你听我解释啊，他们刚刚说的都不是真的。假的？秦如烟，你到底要不要脸？我不要脸？我看不要脸的人是你们吧。德海，我现在就来告诉你真相，他周正那是因为自己好大喜功，投资失败，所以欠下一屁股的债务，他逼着我和他一起还债，凭什么？所以我跟他提出分手。秦如烟，事情根本就不是你说的那样。秦如烟，你说的是真的？当然是他自己喝多了酒，又还不起钱，所以才跳楼，想要生死债消。他住院我还照顾他很久，还给他垫付了医药费呢。你胡说！德海，你看到了，
这个人喝多了酒，早就不正常了。他肯定是精神失常，胡乱说话，冤枉我的。苏总，你别信这个女人说的鬼话呀！德海，你别信他们说的，你要信我。这个人，周正，是他自己喜欢赌，输了钱以后还想把我抵押出去，所以我才拿着我的东西跑了。结果他却说，是我卷走了他的钱。好，那我呢？我们的事情，你想怎么解释？陈坤，你好意思？我是打算跟你结婚，可我没同意发生关系，但你却想强迫我，所以我才举报你。我只不过是洁身自好，难道有错吗？秦如烟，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德海，他们3个就是知道我要嫁进豪门了，所以才故意来这里刁难我，目的就是为了找我要钱。可我嫁给你根本就不是为了钱，我也没钱给他们。德海，你要相信我，千万别被一些有异心的人给骗了。可是，他们不像是撒谎。德海，你不信我这个未婚妻，却要信别人的一面之词吗？好，苏德海，原来你说你爱我也不过如此。好，既然你不信我，那我就离开苏家好了。都是我错怪他了。这个秦如烟也太会狡辩了吧，难怪苏总也会上当。大小姐，你看现在应该怎么办？不急，我有办法。你们可以行动了。谁啊？你好，我们是方然律师事务所的律师。请问秦如烟女士在家吗？她不在，有什么你直接跟我讲就好。是这样，秦如烟小姐在和我方3位当事人恋爱的时候，以结婚为前提索取钱财，构成骗婚或诈骗罪，还对我们当事人造成了严重的精神创伤、人身伤害。我们代表3位当事人对秦如烟女士进行赔钱？这关我姐什么事？秦如烟和周正先生恋爱期间，一直哄骗对方给自己买车买房，之后出卖公司核心机密文件，导致对方破产，背负巨额债务，跳楼后终身残疾。我方要求秦如烟女士支付精神损失费和医疗费。这跟我姐有什么关系？我告诉你，纯粹是她自己心理脆弱，公司破产了，自己发疯要去跳楼的。这是秦如烟女士和陆然先生恋爱期间高额索取天价彩礼，事后逃婚，涉嫌骗婚的证据，这你怎么解释？那人就是贱，是他自己愿意给我姐的婚前财产，凭什么说我姐诈骗？你们懂不懂自愿赠与？你们还当律师呢？呸！这是秦如烟女士在和陈坤先生在恋爱期间哄骗彩礼，却诬陷对方强奸，导致对方前程尽毁。我方已经再次提起上诉，并要求秦小姐退还彩礼，补偿陈坤先生名誉损失费。那晚难道不是他想要和我姐发生关系？他控制不住自己，就是自己活该。先生，我有义务提醒你，是你们故意诬陷的行为，才导致对方进去的。哎，难道你们不知道吗？就算是他们已经谈婚论嫁，只要我姐不满意，想举报他是故意侵犯，那他也是犯罪。哈哈，是他活该。先生，我必须要提醒你，你现在说的话，我们都会录制成为证据，作为有效控诉。滚！你以为老子是恰大的？看人看，你知道我姐是谁吗？我姐秦如烟马上就要嫁进首富苏家，他们俩搭起，还想跟我们斗吗？你们最好也别没事找事儿，否则到时候我让你们在江城混不下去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先走了。什么东西，还想来起诉我？那些钱老子早花了，凭什么还给你？刚刚他说的话都拍下来了。是。把视频发给大小姐。这2人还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我倒是很期待他们接下来的报应。大小姐，你安排的律师他们发来了视频，你直接连接包厢的投影仪，待会儿让我爸亲眼看看自己的枕边人
到底是什么货色。是。秦如烟，我现在倒是要看看你还能如何颠倒黑白。德海，他们就是想要我的钱，我们还是别和他们纠缠了，我们赶紧离开吧。苏总，你别走，我们今天来这里，只是想揭穿秦如烟这个捞女的真面目。我们不是为了钱。你们不是为了钱，那你们为什么站在这里抹黑我？你放屁！钱是重要，但我不会为了钱不顾礼义廉耻。礼义廉耻？你们不爱钱？你一个劳改犯，没有工作，没有收入，难道不需要钱？那我呢？秦如烟，我被你害得背负高额的债务，后半生都要在轮椅上度过。我告诉你，我不要钱，我要你死！周正，你当初逼着我不肯分手，现在残疾了又需要保姆伺候你，所以你是想故意报复我呢？我之前怎么没发现？你竟然是这样的阴险小人！秦如烟，你怎么这样不要脸？我不要脸，那也比你们好。秦如烟，你闭嘴！我要你现在告诉我，他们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德海，我发誓，这些不是真的。你要是不信，那我现在就去撞墙，证明自己的清白。好，我相信你说的话。我不知道你们是谁安排来的，但我很清楚如烟是什么样的人。你们要是再敢胡说八道，我会让你们知道得罪我苏德海要付出什么代价。听到了吗？你们还不赶紧滚啊！我告诉你啊，纯粹是他自己心理脆弱，公司破产了，自己发疯要去跳楼的。这是叶然的视频。我告诉你，纯粹是他自己心理脆弱，公司破产了，自己发疯要去跳楼的。德海，你听我说，这是他们诬陷我的。那人就是贱，是他自己愿意给我姐的婚前财产，凭什么说我姐诈骗？你们懂不懂自愿赠与？你们还当律师呢？呸！难道你们不知道吗？就算是他们已经谈婚论嫁，只要我姐不满意，想举报他是故意侵犯，那他也是犯罪。哈哈，是他活该。他们说的都是真的，秦如烟，我没想到你竟然真的是捞女。不行，德海，你不能走。呸！秦如烟，我没想到你有今天。放下！我好痛。秦如烟，你装什么无辜？苏总，她这个女人最会装无辜，你可千万别被她给骗了。没错，就是她一直给我发誓，说会一辈子爱我，我才会信了她的鬼话。德海，你听我跟你解释。闭嘴！秦如烟，你现在就给我滚！德海，那些都是假的，真的。叶人刚刚都承认了，难道还会有假？我是说真的，德海，那些视频其实都是 AI 合成的。你以为我会相信你的鬼话？秦如烟，你以为苏总有那么好骗吗？你给我闭嘴！德海，你真的误会我了，这一切其实从头到尾都是一个局啊！局？德海，你怎么不想想，今天的家宴只有我和你，还有彤彤知道啊？那他们3个人怎么会知道这个地方呢？而且这可是5星级酒店，怎么会让不相干的人随意进来？所以你的意思是，这一切都是彤彤安排的？这不可能，彤彤已经同意见我们了，怎么可能会这样安排？德海，你难道还不明白吗？我只是一个孤女，从小到大都寄居在别人家长大，所以在彤彤的心里，我根本就配不上你，也是为了你的钱才嫁给你。可是我是真的喜欢你，如烟，我知道你不是因为这个才嫁给我，可是彤彤不这样认为啊，所以他才会故意找这些人来算计我，想办法阻止我们在一起。可难道真是彤彤做的？这个蠢货果然是信德海，我只想和你在一起当个好妻子。我想彤彤应该是担心我以后若是有了孩子，就会跟他抢夺家产。孩子？如烟，你不会是怀孕了吧？我这几天还没来，吃东西的时候也没什么胃口，还有些恶心想吐，我想应该是8九不离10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当初我意外受伤，所以伤了身子，我还以为这辈子自己都不能再有孩子了。如烟，你放心，你要真有了孩子，我一定风风光光的迎接你进门。苏总，你别信这个女人的鬼话呀，她肯定没有怀孕，她是故意这样说来算计你的家产的。没错，她当初骗我结婚的时候也说自己怀孕了，会跟我好好的过。苏总，
他说的话真的不能信啊！你们闭嘴！你们敢说你们3个人不是收了苏童的钱故意来这里的吗？秦如烟，你少废话！你做了那么多错事，还轮不到你来质问我们？怎么，你们敢发誓，你们真的没收苏童的钱来这里吗？德海，你现在明白了吧？我可没污蔑你的宝贝女儿。我没想到，彤彤竟然这样胡闹，就因为我要和你结婚，担心以后有了孩子会抢走自己的家产吗？德海，你也别跟彤彤生气，她毕竟是你和姐姐唯一的女儿，这从小到大就她一个人，她也是担心你疼我，以后就不疼她了。大小姐，这个女人还真是巧舌如簧啊！她竟然把局面扳回来了，接下来该怎么办？秦如烟，你是在找死！你竟然开始挑拨我和爸爸之间的关系。德海，其实我也能理解，毕竟你这样大的家业，有几个人不心动的呀？这公司又是你和姐姐一起创办的，跟我和孩子的确没有任何关系。你放心，我可以跟你签署婚前协议，以后只要你对孩子负责就好。我和孩子不会要苏家的一切。舒服了，最近我总是想吐，要不是这些酸梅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办。如烟，你说什么？最近喜欢吃酸梅？没错。哈哈哈，三儿拉女啊，这一胎肯定是个儿子。花街都说苏德海爱前妻爱女儿，那又如何？男人谁不想有个儿子给自己传宗接代呢？不是，我的孩子要正大光明的出生，这就给彤彤打电话。无论如何，我要给你一场盛大的婚礼。彤彤，你为什么要设计如烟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你老子，我想娶谁就娶谁。你秦姨现在已经怀孕了，等你弟弟生下来之后，我苏家的家产都是要给他的。至于你，年纪也不小了，我看回头我就找个人把你嫁出去吧。小姐，你别生气，苏总肯定不是这个意思，他是被秦如烟给骗了。苏总，夫人去世后，小姐就一直把自己关在房间，也不说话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彤彤，你别怕，以后还有爸爸在呢。有爸爸在的地方，永远都是你的家。爸爸会永远爱你的。爸爸，你曾经说过，你会永远永远的爱我，苏家也永远是我的家。那这次，你是要秦如烟和未来的孩子，不要我了，对吗？所以爸爸，你是决定要选择秦如烟，一辈子和她在一起，对吗？谢谢你的笔记，回头我再还给你。彤彤，我爸爸来了，我先走了。嘿，彤彤，以后长大了可不许被那些臭小子给拐走了。嗯。爸爸要你永远在爸爸身边，不然别人欺负你可怎么办？嗯。对，彤彤，我也把你养大了，毕竟仁至义尽。以后我和你秦姨还有自己的生活。爸，你为了秦如烟打算不要我了，我尊重你，以后你别后悔就好。大小姐，你别生气啊，苏总肯定是糊涂了。秦如烟就是打着母凭子贵的主意，想以后霸占整个苏家呀。你现在赶紧跟苏总解释清楚啊！不用，他现在心里只有秦如烟和孩子。即便我告诉他，秦如烟差点害死我，就算他相信了我，难道会惩罚秦如烟？可你毕竟是他的亲生女儿。女儿哪里比得过秦如烟肚子里的儿子？不过，他想把我嫁人，把苏家所有的一切都给秦如烟和她肚子里的孩子，凭什么？当初他和我妈一起创业，若不是我妈妈去谈合作，又怎么会意外身亡？整个苏家是我母亲留给我的，他想把这一切留给那个未出生的儿子，那我就要看看他们想如何从我手里抢走这一切。大小姐，你打算？慕容峰，我要你立即前往发布一条声明。苏总，你真的别信秦如烟这个贱人的话呀！对啊，这贱人嘴里没有一句真话。你要是信了，迟早你都会后悔的。德海，你别信他们。好了，我相信如烟的为人，我看
是你们得不到的，所以才会故意来污蔑她这样的好女人。德海，谢谢你信任我，你放心，等我嫁给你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苏总，我们现在说的都是真的，你为什么不肯相信我们呀？没错，苏总，你要是不信我们的话，等苏家彻底落在他的手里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好了，你们别浪费口舌了，你们回去告诉苏童那个死丫头，以后她最好别回苏家打扰我们。苏家是我和孩子的。我们竟然又让这个贱人得逞了！刚刚你们辛苦了。苏小姐，对不起，刚刚我们尽力了。秦如烟实在是太会骗人，你父亲不肯相信我们。刚刚的事情我都知道了，这件事不怪你们。你放心，我会安排医生给你治疗，你的高利贷我也会帮你解决。你也放心吧，我也安排了最好的律师来为你翻案。大小姐，谢谢你帮助我们，要不是你，我们这辈子可能就毁了。没错，不过你真的会看着他们在一起吗？放心，我不会让苏家落入到他的手里，我会让秦如烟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刚刚你说的都是真的，苏德海那个老东西真的同意你嫁进苏家了？那是当然，而且我还怀孕了。我跟他说这是他的儿子，那老东西就说要把苏家的一切给我，还松口让我3天后嫁进苏家。3天后？所以你的意思是3天后，这整个苏家上千亿的家产就是我们的了？没错。等我把东西给老东西吃下去，3天后就是他的死期，那时候老娘就算是彻底熬出来了。苏总、苏太太，这就是我们店里最新款的婚纱。苏太太，你眼光真好，这件婚纱是世界知名设计师设计的，价值1000万呢。这件婚纱不错，不过德海会不会太贵了？不过是价值1000万而已。3天后的婚礼，我计划花费上亿，你只管选最好的东西就行，我买单。德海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你才23岁就跟了我这个老头子，还为我生儿育女，是委屈你了。我给你这些都算是补偿你的。你看看啊，这些珠宝啊，都是我买给你的新婚礼物，看看喜不喜欢？喜欢，我实在是太喜欢了。老东西，很快苏家的一切都是我的了。喂，苏总，不好了，艾丽大师决定和我们取消合作。什么？艾丽4年前就和我们公司合作研究人工智能项目，而且马上就要推出新产品，怎么会突然间取消合作的？我也不清楚。艾丽的助理已经向我们提出决定，而且在各大平台也同时宣布了这个消息。苏总，怎么办？之前公司所有资金都砸在研发上，客户纷纷解约，再这样公司就要破产了。要你立即去联系艾丽，不管付出多大代价，都要把她找回来。可苏总，现在艾丽已经将我们拉黑，我们也从不知道艾丽的任何消息。德海，刚刚助理说什么？他是说我们苏家是要破产了是吗？破产？怎么可能会破产？要是破产了，我的豪宅和跑车还有飞机怎么办？这肯定是骗人的！啊，苏总，苏总，不好了，门口现在堵着很多人，都是我们的合作方。他们说什么呀？你快说啊！他们说现在艾丽取消合作，看到了苏家要破产的消息，是过来要结算费用的。要是苏家不给，他们就要冲进来。什么？你赶紧去把门关上，不许他们进来！快去啊！是。苏家要破产了，那这婚纱……我苏家都要破产了，还什么婚纱？给我滚！赶紧滚啊！姐，现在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我还没嫁进来，苏家就要破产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我的胸口好痛，陆岩，我心口痛，你赶紧打电话给我叫救护车，快去呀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去给我叫医生啊！秦如烟，你疯了！你敢打我？苏德海，你这个废物老东西，老娘打你又怎么了？你还想让我帮你叫救护车？你以为叫救护车不要钱啊？你现在都破产了，难道还想要我给你花钱救你这条贱命吗？秦如烟，就因为这点钱打我，
你不是说你是真心喜欢我，想要嫁给我的？喜欢你，苏德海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镜子。我是喜欢你浑身上下一股老人味儿，还是喜欢你身上一堆肥肉？要不是因为你背后苏家的实力，我怎么可能看上你这个老头？你们喜欢过我，秦如烟，我对你这样好，你竟然背叛我！嫣然，你听到了吗？这老登到现在为止还觉得我喜欢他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老东西，你还真是蠢，比之前那几个男人还要天真啊！我那不过是随便说出来哄哄你，要不是看你有钱，我怎么可能会陪你玩？老东西，之前你有钱，或许我们还陪你玩玩，现在你都没钱了，我们还陪你演个屁呀！哎，行了行了，少跟他废话了。他虽然破产了，可是这个家里还是有不少好东西的。咱们赶紧拿了东西走，否则真的破产清算，我们就什么都没有了。是，他之前送你的珠宝首饰，你赶紧拿走。这个花瓶，我记得可是价值800万，我们也得拿走。没错，秦如烟，他们果然说的没错，你就是个心狠手辣、无情无义老女。这些花瓶，这些珠宝都是我的，你们别想拿走！老东西，你还想来跟老子抢东西啊？你找死啊！这手表可是价值500万，就算是卖了也能卖个上百万。混蛋，你把手表还给我！老东西，这东西是我抢过来的，那就是我的了，还想跟我抢，去死吧！好了，叶然，咱们别跟他浪费时间了。虽然得不到苏家，但是这些珠宝早就价值过亿，以后也足够咱们吃香的喝辣的了。这一票咱们干的不亏。不行，那都是我的东西，那都是我的钱，你们把它给我留下来。老东西，你还想抢我的珠宝啊？你白白睡了我这么久，你以为能白睡不给钱啊？就是，你要是再敢跟我们抢，别怪老子的拳头不客气。不行，你们把我的东西留下来，那都是我最后的财产了。行了，你要死要活关我什么事情？秦如烟、叶然，你们想走，应该是走不了。你不就是那天在珠宝店跟我抢东西的那个贱人吗？今天换了一身衣服，还带了保镖，你没看出来啊？你还是个有钱人啊！那天就故意穿得跟乞丐一样，跟我们装逼呢。什么有钱人啊？哟，苏德海，这应该是你养在外面的情人吧？一把年纪了，没想到你还玩得挺花啊！贱人，你给我闭嘴，信不信？说完了吗？这死丫头倒是长得还不错，我没想到你现在破产了，竟然还有女人愿意管你。贱人，既然你这么喜欢这个老东西，只要你给我1000万，我就把苏太太的位置让给你，如何？彤彤，对不起，爸爸错了。你说什么？那不是你包养的小情人，而是你的女儿苏彤。怎么了？知道这个消息很意外？对不起，彤彤，是爸爸对不起你，我不应该相信这个贱人的话。没事，通过这件事，你能够认清楚对方也是好事。秦如烟，我说过，那天你怎么对我的，我都会一一的还给你。苏彤，你这个贱人，你想干什么？秦如烟，你这就忘了那天在珠宝店发生的事情。彤彤，你刚刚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爸爸，你记得我回国当天，你让我回家见他吗？我记得，当时你明明答应了见面，之后却突然间反悔。两个到底是对彤彤做了什么？苏总，当时大小姐去店里给秦如烟买见面的珠宝，秦如烟进来便要抢走小姐看中的项链，甚至打发小姐。若不是大小姐命大，之后被人及时送进医院抢救，现在您就不可能再见到小姐。什么？秦如烟、叶然，你们该死！你们竟然敢动手打我的女儿！没错，苏总，那次小姐就发现秦如烟和叶然不对劲，不同意你们结婚，可你却坚持要娶这个贱人。对不起，彤彤，我当时是被猪油蒙了心，
我不应该不信任你。苏总，你和大小姐是一家人，一家人没有隔夜仇。至于你们两个，你们就彻底完蛋了。大小姐，我看不如直接把他们丢去喂狗吧。怎么办？如烟姐，我还年轻，我不想死，你赶紧救救我啊！苏德海，你赶紧让这些人都滚开，否则我就跟你们同归于尽。秦如烟，你们死到临头了，还敢这样来威胁我？苏德海，你别忘了，你们苏家已经破产了。你信不信我只要一通电话，就会有无数人找上门来跟你们要钱，到时候你们父女就完蛋了。哦，那你大可以试试看。苏头，你这个贱人，你不怕？秦如烟，我之前只以为你是坏，其实你是又坏又蠢。难道你真以为我们苏家破产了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刚刚新闻上面已经说了，艾丽大师和苏家取消合作，你们苏家被取消合作，面临巨额违约金，马上就要破产了。苏家不可能会破产，因为大小姐就是天才设计师艾丽。大小姐是故意取消和苏家的合作，目的就是想让你们露出真面目，让苏总彻底看清楚你们的真面目。什么？苏童是人工智能天才设计师艾丽？怎么可能啊？她不只是个飞舞千金大小姐，怎么会是天才设计师艾丽？好了，现在全网公布我的身份，告诉大家，天才设计师艾丽将以唯一继承人的身份继承整个苏氏集团。大小姐，消息已经发布，重磅消息！天才设计师艾丽真实身份曝光，艾丽竟是苏家唯一的真千金苏童，而艾丽取消合作是准备以全新的姿态回到苏氏集团。假的，所以苏家根本没有破产。这怎么可能是假的？我们就差点就能得到苏家的钱了，只差一点点啊！我的豪车，我的游艇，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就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们忘记一切，重新开始。原谅你，秦如烟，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，你这个毒妇！现在就给我滚！不行，大海，你不能跟我走！你想想我肚子里的孩子，你难道想孩子出生以后没有爸爸吗？没错，这可是你的孩子，你难道要把自己的孩子赶出去？你也不怕所有人戳你鸡蛋骨？孩子，你怀孕了？没错，彤彤，我怀孕了，我肚子里怀的就是你爸爸的孩子，也是你的亲弟弟。德海，是之前我是错了。可是我的孩子是无辜的，你真的舍得不要他吗？彤彤，看你这肚子，应该怀孕不久吧？才刚刚怀孕，流产很难吗？这，苏童，你想要拿掉我的孩子？苏德海，你难道就想要断子绝孙吗？我肚子里怀的可是你的儿子！不行，彤彤，这是我的孩子，是我的儿子，你不能轻易的拿掉他。你明知道秦如烟是什么人，还是不愿意拿掉这个孩子。就算秦如烟有错，但她肚子里的孩子是我们苏家唯一的血脉，她以后还要继承我们整个苏家。所以你还是选择了秦如烟，还有她腹中的孩子，对吗？是，彤彤，只要你保住这个孩子，之前你故意切断和苏家的合作这件事，我就不追究你的责任。以后你就乖乖的留在苏家，好好的研发产品，帮你弟弟打理好整个苏氏。爸，你以为秦如烟对你是真心的吗？苏童，你还想污蔑我？邓海，你别信他的鬼话。你要是没有证据，就休想来污蔑我。那天在珠宝店，我早就让人把视频给删除了。这个贱人不可能会有那天的视频。没错，我们之间没任何关系，我们只是一起长大，关系比较好而已。没错，秦如烟，那天你的确逼着经理将视频删除了。可如果你真有心的话，你应该留意到了，珠宝店的经理早就已经停职，被我送去了治安局。夫人，你放心。今天的视频我一定会删除掉，不给你留下任何把柄。死丫头，你还敢来我的办公室里？你放肆！这才是我们苏家真正的大小姐。什么？大小姐，我错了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。慕容峰，把那天的视频拷贝出来，顺便取消他的所有职务，送去治安局。是。爸，你知道那天在珠宝店，秦如烟为什么想要针对我？那是因为我发现了她和叶然就是一对狗男女。他肯定是在撒谎。这样，我妙皇，我自省他，给他醒醒脑子如何？哎呀，算了，现在咱俩这么甜，待会儿他要是尝到了你的甜头，那不是更加糟糕？我看不如把他狠狠的打一顿。他们根本就不是什么兄妹。不是，当然不是。
秦如烟和叶然从小一起长大，上中学的时候他们就同居了。哎，终于下班了。这点钱还不够老子塞牙缝，你倒是想办法多赚点钱啊！叶然从小不喜欢学习，喜欢吃喝玩，秦如烟就打工赚钱给他花。后来秦如烟通过骗婚骗了一个又一个的男人，包括你车祸出事，秦如烟刚好出现救了你，在医院里照顾你。其实都是秦如烟和叶然算计好给你设计的局。贱人，贱人！你说叶然是你的弟弟，所以花着我的钱给他买车买房，现在怀着这个叶种说是我的孩子，还想霸占我的家产。秦如烟、叶然，我要让你们付出惨痛的代价！彤彤，保持安队，把他们送进监狱，让他们这辈子把牢底坐穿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不要走了！我不要走了！放开我！彤彤，我心口好痛，你赶紧帮我叫医生。苏总，对方给你下了毒，现在毒素已经遍布你全身，导致肾脏衰竭。若想活着，就必须要换肾。你说什么？好了，你出去吧。爸，你后悔吗？彤彤，救救我！我不想死。可以，只要你签下这份股权转让协议，把苏氏所有的股权都给我，我会立即安排你去外国治病。你这个逆女，你是想威胁我？我是你爸爸。是，你是我父亲，可你的心里真的有我吗？15年前，妈妈出事之后，刚好我又生病，家里人都劝你再生一个孩子。兰心死了，你现在你还年轻，你现在就苏童一个丫头，她以后迟早要嫁人，你是想我们苏家绝后吗？妈妈，我答应过兰心，一定会照顾好我们的女儿。那又如何？现在兰心死了，她创下的公司也是你在打理，那就是你的了。你这么好的条件，多的是女人愿意给你生儿子。至于那丫头，只要活着不就好了？过几天我就安排她出国。我才8岁就被你送到国外自生自灭，你一直想外面的女人给你生下孩子。不过很可惜，这么多年你一直未能如愿。你知道是为什么吗？你做了什么？因为我一直让人在偷偷的给你避孕，以后怎么可能会有儿子呢？苏童，我没看出来你竟然这么有心机。我给你3天时间，你若是不同意，我随时可以撤资，到时候你依然会背负巨额债务。爸，你可以自己考虑清楚。别人说我有心机，那又如何？苏氏是妈妈留给我苏童的一切，他们谁也别想拿走，而我也会带领苏氏走向新的辉煌。